魔法大哥听，今天节目一开始的时候已经预告了，来了一对姐妹花，非常年轻，而且呢很可爱。然后呢，这个同时他们也很紧张。我们先欢迎他们出场好了，欢迎我们的张宇跟张璇。不是阿和和小桃，不是，是张宇跟张璇哦。对。今天呢，这个三张王牌要带给大家愉快的一个早上啦。好，这个加上张静，哎，我们是张张张，所以是三张王牌。那我们来合唱一首张三的歌。有没有听过这首歌？有、啊、真的哦，我好开心哦。如果你们没有说没有听过我的话，我就这个被刺伤了。很老的一首歌了，你们会唱吗？我之前有听过张璇唱，就是那个那、哦、对。不是这个张氏，唱宝贝的那一个，对，他有在唱歌，哦，所以你们就听过这样子，对，因为不是你们那个年代，那个是这首歌是我们那个年代呢学吉他的那个教材之一，哦，所以那个歌本里头啊，吉他初学歌本里头一定有这首歌，必练的，对，必练的歌曲。哎，你们现在哦必练的歌曲，那歌本里头是什么歌？比方说，对，就像你们当初在学吉他的时候，刚开始入手的歌曲啊，或印象比较深刻的歌，爱很简单，恋爱教材里面会有，这个世代的必学教材歌曲之一了，就感觉每个学吉他都会弹。好，今天呢，这个我们的张璇跟张宇呢，一样要带给大家一些好听的歌曲，而且呢是充满民谣风格的。音乐 对 ，OK， 你们两个现在会紧张吗？有一点，心跳很快，真的哦。第一次录广播，而且是 live 的，对啊，而且全国都听得到，真的。你们紧张，我也跟着紧张起来。好，那我们来先聊一下这个一些这个好玩的事情啊、哦，让大家让你们放松一下心情。好，听众是很放松的。好啊，大家都等着看笑话而已，没有吧？大家会给你们鼓励的，好不好？那个所有的魔粉朋友，我可以感受到那个鼓励的。你们有感受到吗？大家可以在粉丝团留言，给他们实际感受到一下吧。好，这个有对黄玄忠他说呢，哎，他留什么？我看一下，嗯，他说现在就留了吗？对对对对对，我们都很及时的 live 的，那好棒啊！说可爱可爱，超可爱的哦。好，这个怪北北不用理他。好，这个我们收音收机旁有很多，哎，以年纪来讲的话，应该是叔叔伯伯啊，这个阿姨啊，这个会给你们加油打气的啦，哈。好，那你们。他们真的还蛮需要鼓励的，因为年纪很轻，你们两个加起来年纪比我大，两个加起来的这个年纪比我小的话，我就糟了。好，这个请大家留言给他们鼓励一下了。其实你们的忠实粉丝啊，也有来这个跟所有魔法世界、魔法新世界的朋友给来给你们推荐呢。推荐、哦。对，有来跟我们就是跟大家介绍，就是大推核桃这样，李艺展。哦。一个你们的忠实粉丝，对不对？对。先来拜码头的。好，那我们的魔粉朋友也当然呢、啊，我们都很热情的、啊、给他们这个加油一下了哦。嗯、好。那这个我想你们心情可能还没放松。好，刚刚我得知啊，这个你们是云林的同乡。对。而我们昨天的访问的那个警政署副署长也是云林的同乡。真的。然后你们也是云林的这个，你们是道地云林人对不对？对。道地。从小。从小就住在云林的斗六。没错。我是住那个斗六附近，好，保中。保中。对。我有听过。坐公车都会经过。对，我坐公车也会经过那个斗六。好的，好，这个是斗六是那个云林交通的一个算疏运站嘛，就是像我们的保中那个小乡镇啊，就要去斗六换车这样子，算是比较热闹一点，对，比较热闹一点，对，所以呢是云林人，对，现在呢你们小时候住云林，到一直到去年才搬到台北，九月才搬，才搬上来，因为毕业了，对，毕业了，然后呢两姐妹离乡背景，离开爸妈，然后到台北租房子，对啊，为了走音乐之路，你看这个要不要给他按个赞，是不是？
好，大家赶快到我们的核桃的粉丝团按个赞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帮我们按赞。哎，说实在的，你们这样九月到台北之后，去年九月嘛，哈，到现在，那这个心情上的转变，你们就有点那个两姐妹相依为命，对、啊，然后在台北人生地不熟，有没有什么这样的心情上的一个考验？一开始真的蛮紧张的，对，就是不太能适应这里的步调，因为走这个步调其实非常慢，非常慢，对。然后上来之后就觉得大家好像就是走路很快啊，然后行程也很慢，对啊，对，就一开始不太能适应，但是大概住了两三个月之后，就慢慢有慢慢在调整，对啊，对，慢慢有习惯，对。爸妈应该会很舍不得吧？一定会，因为我看到你们粉丝团的照片呢、啊，你们跟妈妈的感情一定很好。对，我看到你们母亲节的时候，这个两个人一起亲妈妈。对，毕业的时候，妈妈有在听嘛？对不对？现在应该有，应该有，应该有。OK， 我妈是一个比较能早起的人，虽然说现在也不算是早上，可是对我们家作息来讲算蛮早的。好，这个张妈妈好年轻，好漂亮。妈妈有在听吗？哦，她也笑得很开心。那这个你们离开爸妈，应该也是会不会觉得突然就要靠自己了，要独立了，自立自强。有哎、欸，一开始搬上来的时候，因为我之前跟朋友聊过，说自己搬出去住的时候，第一个哭的点是什么？然后那时候我那同学跟我讲说，第一个哭的点是他自己要换床单的时候，他就突然觉得妈妈好重要。哎、欸，我哭的点不是这个哎、欸，我哭的点是可能是就半夜突然地震，或是看到蟑螂。半夜看到蟑螂，因为通常妈妈会不怕，就直接一脚把它踩死这样。妈妈以前这个还没结婚之前，可能也是怕的。对，现在小孩然后变超勇敢，然后爸爸就是怕的。我怕真的怕蟑螂。所以你们到台北之后有哭过了吗？我第一个哭的点很奇怪，我第一个哭的点是我买错那个延长线，因为妈，我买错延长线了。延长线有分三个头的，就是跟两个头的，然后一个底线呢。然后对，因为那时候搬家，然后就是花了，就是难免会花比较多钱，然后因为延长线又蛮贵的，然后我居然买错了，然后我就直接在家里崩溃。突然觉得自己过去很幸福，对不对？就是都以前在家里不用担，就是不用注意这些小东西，生活上的小细节。好的，你看看现在的小孩多幸福啊，真的，是不是？好，这个 Marcus Pan 他说：“核桃加油，核桃粉路过，路过请这个留下痕迹哦。”还有那个江晨祖也给你们加油加油。然后呢，这个是 Skyler John， 他说：“加油加油啊啊，我是弟弟。”谢谢弟弟。这应该是你们的粉丝啊，大家这个来帮你们加油打气的啦，好让你们放轻松一点啊。好啊，我们先来一首歌，待会再聊吧。放松了没？可以了、好，我们第一首歌曲，好，号称是云林的陈绮贞。没有，那真的是朋友乱讲的。好了，这个爱欺负我。张宇是姐姐。对，我是姐姐，负责吉他跟主唱。对， OK， 所以你听到主唱的声音就是张宇。对，我是姐姐，现在是长头发。好，张璇是妹妹。对，这个负责打鼓跟和声。对， OK， 好，这样大家分得清楚了哈。来，我们吉他先来一下，我们听一下声音 ，O 不 OK？ 好。OK， 好，我们就来听这个核桃带来的第一首歌曲喽。好，第一首歌叫做路，然后是我们自己的创作。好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Thank you.
准备前往遥远旅途。是关于思乡之情的，我们的第一首歌就是对、啊。OK， 好，待会呢，我们再来这个听他们的歌声哈、哦。目前呢，在国道一号的南下351点者是张宇跟张璇哦。那其实呢，还没有请你们正式的介绍一下自己了、哦、我觉得我们的自我介绍呢，既然是姐妹嘛，你们对彼此应该非常的熟悉跟了解。对，所以呢，我们请这个姐姐介绍妹妹，妹妹介绍姐姐，好不好？好啊。然后你要讲一些我们大家不晓得、粉丝不晓得的事情，都知道的，你们在粉丝团已经讲过的，其实没有新鲜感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爆料。好，谁要先？
然后好害怕你的爆料。先好了，我是妹妹张璇。嗯，你们姐妹感情应该很好的。还不错。对、啊、而且我们住很近，所以就是住隔壁而已啦。对，所以现在就是生活就是其实比以前住在家里更密切一点点。嗯、对，所以可以知道很多大家不知道的秘密。好，所以呢，今天来爆料一下，那这个有没有妈妈不知道的秘密？妈妈不知道，应该还好，感觉我们都会跟妈妈讲哎，真的、哦，就有事没事就会打电话跟她聊天。对，我们昨天还打电话跟她聊天。啊，张妈妈，以后就会有你不晓得的秘密啦。好，来这个妹妹先讲、嗯。好，先讲。嗯姐姐张宇，我觉得张宇她是一个很龟毛的人，就是她，因为她的房间比我大。然后所以我们有时候练歌都会就是去他的房间、因为我房间太小了、对，然后每次去他房间然后他的规矩就很多、哪有乱讲，比如说他的地毯、就不能把地毯用歪、他就会一直在那边碎念说哎、歪了啦歪了啦，然后你就要把它移好、对，然后就练了歌，然后就是管很多、然后我对他讲说我真的觉得你很啰嗦，因为他没有因为他是一个破坏狂，因为我都很随性，他不只没有，就是不只是这样子。我最喜欢听姐妹吵架，他可能会翻倒一些饮料在我的房间，然后都是那种就是比较深色那种咖啡色的东西，每看起来就很可怕。每一次我在他房间只要翻倒饮料的时候，都不是那种很单纯的饮料，比如说里面可能会有燕麦啊，或者是对这些就是深色，比如说奶茶然后勾勾的东西，就很难处理这样。对，然后我觉得很麻烦。然后我们都说我们很像我们的阿公阿嬷，因为我们阿公阿嬷就是一个是很有洁癖，阿公很洁癖，然后很龟毛，然后阿嬷就是一个超级随性的人，然后我就是属于超级随性的，隔代遗传的这样。哦，这是姐姐的，姐姐的，原来姐姐是一个龟毛的。但是张璇其实也有，就是有吗？你看，突然很有灵感的。没有，我觉得他上台北之后变得比较不一样。那他的不一样是他变得有点强迫症。怎么说？怎么说？就是因为我们现在不是都自己住嘛，然后电费啊什么，就是都要自己去管嘛，就是你要自己去控制，对，要省电啊干嘛？然后他每次出门的时候就会很害怕，他是不是没有关冷气啊？关拔一些插头，然后他都已经到楼下就打电话说：“哎、欸，张宇，你去检查一下我的房间，我冷气是不是有关？”就完全就是如果很好啊，冷气没关很可怕。然后我说：“好啊，等一下去。”然后他过一分钟说：“你去看了吗？”对，我就是我之前很严重，刚搬上来的时候，我很怕，就是我很怕我的锁没有记得锁，对，然后我出门的时候，我都会就是去转那个把锁，然后就是推个两三次，我觉得他的门把快要被他转坏了，推两三次确定有锁好，我才会就是安心离开。然后有一次他就跟我讲说：“哎、欸，我觉得你这样一直每天推，他可能有一天会坏掉。”然后我就说：“哎、欸，你知道吗？他今天坏掉。”现在就减少变推一次而已。从你们对话当中啊，就可以感觉到你们这个真的是啊，从小一起生活到现在哦，那种感情哈，然后可以了解你们的互动啊，我觉得这个是以后很珍贵的一些记忆耶，就兄弟姐妹之间的那种情感。就像我之前我们这个不久前呢、啊，听到这个我哥哥跟姐姐呢在讲小时候的事情，然后呢，这个他们就互相爆料，然后就说你知道吗？这个姐姐就想说你知道吗？你小时候，然后呢，我有一个布丁，然后呢，这个对他好不容易拿到一个布丁，在那个时候很珍贵，结果呢，哥哥就骗他说，我们来玩猜拳，赢的人吃一口，结果大部分就被哥哥吃掉。哎、欸，可是这个布丁是他的，对，是他的，为什么要猜拳吃一口？就被骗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就听到他们在讲这些小时候的事情的时候，就觉得说那种觉得很突然，整个回忆都涌对，感觉很好。然后我们就聊到半夜这样子，然后这个我觉得你们以后在未来啊。当你们这个为人母的时候，或为人阿嬷的时候，啊，你在了解这些事情的时候，应该是会非常非常的，我觉得这些记忆是很珍贵的，对呀，所以你们感情应该算是很好的，应该还不错，可以偶尔会小吵架，但很快就和好，对啊，可是你们会不会？
担心有一天你们两姐妹同时喜欢上一个男生？哦，应该很难，这不太可能的，因为我们两个个性差太多，个性差很多，对，会喜欢的类型也差很多。OK OK， 那就放心了。我想说这种那种电影情节会不会出现在你身上？双胞胎比较可能会发生这种事，但我也不知道，因为我们也不是双胞胎，对，在看电影的。好，今天呢，这个我们非常可爱的姐妹花张宇张雪呢，在空中陪伴大家哈。接下来带来第二首歌曲了，什么歌曲呢？第二首我们要唱那个陈奕迅的，对 ，OK。因为我们之前在大学的时候，我们是一起开车去学校，然后那时候很常听广播，然后那时候我们就常常听到这首歌，叫做《不如这样》。对，我们很喜欢，所以想说，哎，这次这个机会的话，可以挑这首还蛮适合的。好，在听你们歌曲之前呢，我们先讲一下，有个地方呢，这个交通状况有一些变化哦。国道五号的北上头城往头城到平林 ，OK， 这边北上缺道呢，车速又变慢喽，这个速度降到40以下了哦。那请朋友如果说刚好在塞车路段的话，保持耐心，小心的驾驶，也可以考虑哈、哦，现在还早，您可以看是不是要改道走台二线或台九线。好，走台九线还不错啊，然后去吃个饭啦，或休息一下啦。那再从平林再上高速公路，这样就可以避开塞车的路线哦。我需要点名吗？好啊，真的吗？可以点一些。好，游子，好，林旭良，还有这个威烟入，还有杜海台，周柏豪，朱玉成，尤其昌，好开心哦，对啊，好，很多朋友帮你们加油，说雨儿、璇儿加油耶，好琼瑶啊，雨儿、琼儿，啊，璇儿，璇儿，那我就是静儿。想到这个年纪上的差异了，叫静儿怪怪的啊！你们应该叫我什么？叫我叔叔了，对不对？叔叔应该不会啊， okay. 大哥，静儿哥，哦，静儿哥，越来越穷养。来，接下来陈奕迅的歌曲喽，不如这样。好了。天快亮了，你的心呢？它曾经属于我。走了，你的手呢？有没有一点点舍不得？那一件不得不放手的玩具，总算带来多快乐。那一段不得不完结的关系，只是一种选择。如果美好记忆还算难忘，为什么还会记得悲伤？不如这样，我们一直拥抱到天亮。如果关怀始终不长，还有什么不能原谅？倒不如这样，我们回到拥抱的现场，证明感情总是善良，残忍的是人会成长。求什么？
谢谢。耶！难过了，吓我一跳。好，现在这首歌曲啊，明显那个声音都松掉了，都 OK 耶，就是比较不紧张了哈。对，好，跟第一首歌就比较紧绷一点。对呀、啊。好，放轻松了哦。好多朋友给你们鼓励加油嘞。OK， 这个欢迎大家留言了哈、哦，留言给我们的两位小朋友，哎，不是小朋友，哎，年轻妹妹，好，这个张宇跟张璇，好，他们是核桃。那我们先看一下交通状况方面的讯息哦。大学的时候、okay. 上台北就没有。好，记得开车要听警广哦。好。好，确保你的安全。我们请到这个核桃的张宇跟张璇呢，在空中陪伴大家表演，然后这个、唱歌给大家听。那刚刚也听到他们爆料啦。我们接下来呢，想问一下啦，就是说，这是你们第一次上广播节目吗？哦，嗯，对，所以呢，平常你们都是透过粉丝团跟大家互动的，嗯，所以大家比较少机会听到你们说那么多的话。你们有没有什么话想对你们的粉丝说？对，因为现在有好多粉丝呢，就跑上来这个帮你们加油打气，怕你们紧张了哦。所以他知道魔法师可能会讲他们的留言，然后给你们听，你们就会比较放松。嗯、所以呢，都来帮你们这个、加油了。嗯，好、你有什么话想对这些粉丝，还有我们尽管的听众朋友，所有的魔粉们说？其实我们也很想要回他们的留言。嗯，对啊，就是如果有时间的话，我们都会就是亲自去回复他们每一个留言这样子。嗯、所以大家尽量留，是不是？就是他们留什么话，其实我们都会去看，每一个都会去看，嗯、对，然后我们也会尽可能的去回复，嗯嗯，对。Okay. 然后如果不知道我们的，可以帮我们按个赞，我们叫核桃。OK， 如果说你现在这个时候啊，还有点时间嘛，有什么问题想要问他们，还是呢你觉得刚刚爆料不太过瘾，你想听他们爆什么料？好，这个现在留言还来得及，在 Google 或者是 Facebook 直接输入广播魔法师，然后就留言在我们今天的这个。节目预告上头我就看得到啦，我们很及时的啦，看看待会有没有比较辛辣的问题出现。好，你们可以回答任何问题，还是还是有所保留。我先讲好，我是那个张雪妹妹。好，我就觉得就是我很开心，他们就是我觉得我们的粉丝就是会留言的好朋友，他们都很可爱。嗯，就是。我会很开心，我们的互动像比较像是朋友这样、啊，对，然后我们就是也会跟他们聊一些生活上的琐事啊，就会觉得距离很近。对啊，其实我们的就是专业，我们比较把它当成是像日记一样，就是 对，在聊每天的生活发生的事情，对，想要跟大家亲近一点，对。所以呢，讲这番话的意思就是大家请多留言，多给你们鼓励，对不对？对。OK， 好的。这个真的很需要啦，那两个小女生，然后自己的离乡背景来台北打拼，为了梦想，好，这个姐妹携手闯天涯。哎，你当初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勇气啊？为什么会做这样的决定？大学毕业之后，然后就决定离开家乡。嗯，因为这其实是我们一直都很想要做的事情，就是音乐。嗯，但是因为我们之前顾虑很多吧、嗯，然后又一直都住在家里，然后所以就算是当时有这个想法，好像也没有什么勇气去执行。嗯，对。然后那时候是我们的老板就是沈胜哲，嗯，对，他传讯息给我们、嗯，然后告诉我们有这个机会，然后我们就觉得就是很难得，然后也会觉得说如果没有把握这个机会的话，应该会就是会有遗憾。对啊，然后就觉得也刚好毕业了，所以就觉得说嗯。那就试试看，冲冲看，反正是两个人一起嘛，对，刚好一起毕业，对啊，嗯，所以呢，真的是需要勇气的哦，对啊。好，给你们加油了哈！可是我就在想了、嗯，因为年纪的关系，我会以爸妈的角度来想这件事情。嗯、爸妈应该会很放心不下吧？其实一开始真的，而且爸爸比较不放心。真的。对。爸爸在我们搬上来之前都感觉很老神在在。对啊，然后搬上他没差这样。搬上来之后就一直传讯息说你们什么时候要回家？我
一直烦我妈，就说哎、欸，他们打电话回家了没啊？他们有没有好好吃饭？然后我妈就说，她就暴怒说：“你自己去问。”对啊，说你自己打电话给他，还一直烦我。好了，这个张爸爸想女儿可以自己上来台北了，对，好，现在交通那么方便，是不是？好，记得路上听秦广就是了。接下来唱什么歌曲呢？再来是我们自己的歌，叫做《陪你失眠》。姐姐张瑜，还有呢妹妹张璇，对，有朋友很关心，找留言那关心说你们到底有没有男朋友？哦，这对他们来讲是很就是很神秘的那个问题嘛。他们想知道，我们的魔粉朋友想知道，我们彼此就是彼此的女朋友，张璇就是我男朋友，剪完短头发之后，大家一直想看壁咚照。这个答案可能没办法满足听众哎。所以呢？所以就是这个答案。好吧，这个好像是不方便回答的感觉。好，这个因为这个其实不太能讲，是不是？啊，这个经纪人交代不能讲，这个不然的话呢，会影响到粉丝的支持率这样。所以有也不能说有，是不是？好了，这个我已经问了，那他们的回答就是这样了。你们自己再到粉丝团去逼问一下了哈。是谁问的？逼问张璇。这个萨柳丽的啊，萨柳丽。
丢力，萨丢力的一位粉丝。哦，萨丢力，萨丢力是一首歌。好的，好，我们最后时间过很快，最后要唱剩下一首歌的时间了。嗯，我们就来听陈绮贞的歌。好。哦，这个魂灵妹，魂灵妹，陈绮贞。没有了。这个魂酒带路给我，刚才想魂酒，魂酒好像跟魂灵没啥关系。哎，你们讲一下台语给我们听好不好？哦，台语我好久没有听到鱼鳞腔了。可是我们真的很不道地，我们要怎么讲啊？要讲什么、啊？跟大家打招呼，跟粉丝说说话。大家好，温馨，哎，核桃的台语，我们不要不要不要给你跳过。头，来来来，我是张武，是这样念吗？没关系，你就张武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张武，我是姐姐。阿姐哈，小妹是。我一直不知道我的旋怎么念呢，大家可以留言给我。我记得是念丢酸，可是酸是那个哎、欸，是。好的，我们收音机旁的会有听众告诉你们。好，看来真的是很破，糟糕。好，加油，我们台语啊，下次写一首台语歌好不好？我们可以，你可以挑战看看，可以挑战看看。但是应该大家收回赞，听了会吐血。回去呢，请这个张爸爸、张妈妈给他们台语特训一下了哦。OK， 来，接下来我们要唱最后一首歌喽。那今天也非常感谢这个我们的姐妹哈，非常年轻可爱，然后笑容满面啊，这个核桃张宇跟张璇呢来到空中跟陪伴大家，那下次有机会再来了。好，大家有什么问题想逼问他们的话呢，就留言给他们喽。好，请大家帮我们再回去接招。是的，对对对。好，那这个最后跟大家 say goodbye， 然后用这首歌声送给大家。好，好，最后一首歌是陈绮贞的《鱼》。交。
而且呢，很可爱。然后呢，这个同时他们也很紧张。